罗马书第6章。安尼，咱要讲什么？咱着继续伫罪恶中生活，通互恩典搁较加添是无？绝对毋是。咱遮的罪已经死的人，减通继续伫罪恶中生活。恁减毋知，咱拢受洗礼甲基督耶稣结合，是受洗礼来甲伊死。既然咱通过洗礼甲伊死，同埋葬，所以亲像基督通过天父荣光的权能对死搁活，咱嘛着过新的生活。既然咱甲基督成做一体，来经验伊的死，咱一定嘛会甲伊结合来搁活。咱知，咱旧的自我已经甲基督做下顶十字架，是要互受罪拘束迄个旧的人毁灭，互咱无搁做罪的奴隶。因为人一旦死去，就对罪得到投放。既然咱已经甲基督做下死，咱相信咱嘛会甲伊做下活。咱知基督已经对死人中搁活，袂搁死，死袂搁支配伊，因为伊有死，一遍就完全甲罪制压。伊现在得活，是为着上帝得活。安尼，恁嘛着看家己已经甲罪断绝关系，甲基督耶稣结合，为着上帝得活。所以，毋通将恁会死的身躯交互罪支配，去顺探本性的欲望，嘛毋通将身躯的肢体交互罪去做不义的工具。反倒，做一个对死人中搁活的人，就将身躯献互上帝，将身躯的各肢体献互伊做义的工具，毋通互罪甲恁支配。因为恁毋是活伫律法下，是活伫恩典下。若安尼，因为咱毋是伫律法下，是伫恩典下，咱就通犯罪是无？绝对毋通。惊毋知，恁若将家己交互某人做奴隶顺探伊，恁就是迄个人的奴隶。安尼讲，恁是做罪的奴隶直到死，也是做上帝的奴隶顺探伊直到甲伊有合宜的关系。感谢上帝，虽然恁捌做罪的奴隶，现在已经对心底顺探迄个传授互恁做规范的教示，恁已经对罪得到投放，成做义的奴隶。惊了恁袂了解，我用一般人的话甲恁讲，亲像恁以前捌将身躯完全交互污秽甲不法，互不法加添。现在恁就将恁身躯的大部分献互伊做圣洁的路用。因做罪的奴隶迄时，恁无受义约束；迄时恁做现在看做见笑的代志，结果是安怎？结局是死。现在恁已经对罪得到投放，成做上帝的奴隶，迄个结果是成做圣洁，结局是永远的活命。因为罪的代价是死。毋过上帝通过咱的主基督耶稣白白赐予咱的恩典，是永远的活命。